这个只是一个高中生的开始。我们当初新竹县给了台大这一块地，另外一个目的是要培养高科技的人才，那也能够加味到地方的产业界或者地方的这个整个新竹县的发展。虽然目前有整体的规划，不过在资源方面还有时程上，可能都还要再考量一下。假设县长跟台大这边能够提出共同的愿景，这个分部要做什么事情很清楚，分校要做什么事情很清楚，那我想一定会还是会有很多企业界愿意一起来帮忙我们。我在上次的校务会议还有在新闻媒体都有提过，说竹北分校区我希望能够盖一个科研的新创的园区，所以我那时候有提出说要做 NTU Tech， 我现在目前还是这个想法。那我也 promise 我在2028年台大百岁校庆之前，我承诺我要募款10亿，要来建设我们的竹北的分校的校区，希望在那个之前NTU Tech 就能动工。